내 남편을 누가 죽였는지 확실히 알아야겠어요. 양 교수님이 재부검을? 그 반전이긴 한데. 삼촌 죽던 날 그 차에서 안경이 없어졌네? 各位观众老爷，大家好呀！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述韩国校园悬疑剧《至上之法》第三章的故事。在上章中，我们讲到梁教授被带到警察局审问，但法学院的试题依然是梁教授出，而试题还是不久前发生的小韩诽谤案。其中，在审讯过程中，当年的肇事逃逸案也终于水落石出。梁教授要求现场重新勘查，通过种种的蛛丝马迹，梁教授回想起小韩的表现。 突然恍然大悟，把矛头指向了徐教授的侄子小韩。本章我们继续讲到，检察官和法院确定了开庭的日期。此前一直保持缄默权的梁教授要求向法院申请实地调查。在去往实地调查的路上，梁教授发现负责自己案件的检察官已经把自己发现徐教授和李满浩存在量刑交易的事件作为自己的杀人动机透露给了记者。梁教授说，检察官已经犯了公开嫌疑事实罪。 但检察官却认为这个罪行没有什么大不了的。相反的，因为自己透露消息给记者，现在的舆论对于梁教授的量刑十分有利，算是给梁教授的一种优待。行吧，他是检察官，他说什么就是什么吧。但凡事有利也有弊，真为梁教授捏了一把冷汗。到了作案现场，警方开始还原作案过程，认为梁教授在得知了徐教授和李满浩之间存在量刑交易的真相后，将致死量的毒品倒入了咖啡里， 并强迫徐教授喝下，但梁教授则表示自己在发现徐教授吸毒后，就直接将毒品冲进了水池，而徐教授却突发低血糖休克，他就立即给徐教授倒了一杯有白砂糖的咖啡。警方却坚持认为，梁教授在刻意编造事实，因为在现场搜证的过程中也没有找到这个证据。在这紧张的氛围下，我都出了一身冷汗。梁教授认为，有人刻意的藏起了砂糖包装袋来诬陷自己。 梁教授若有所思地走到门外，发现了脱落的眼镜鼻托，怀疑徐教授在进入休息室前曾经意外在走廊跌落。警方立即派人去确认。案发当日，被害者佩戴的眼镜，此时梁教授看向了小韩。原来教授认定案发当天发给自己肇事视频的人就是小韩。什么？剧情反转如此之快，这又突然牵扯上小韩。案发当天11点，梁教授在家中收到一封邮件。 内容就是之前肇事逃逸案件的视频，视频中清晰地记录着肇事逃逸的车牌号码。经过对比，正是徐教授的车辆。此时，梁教授立即拨打给电话给徐教授，徐教授说自己有事，暂时无法接听电话。梁教授没有来得及挂上电话，却听到电话那头传来了徐教授和另一个人的对话，说小韩已经知道了这个事情，迟早梁教授也会知道。看来， 这一幕直接推动了本章剧情的高潮发展。当天中午，梁教授来到了案发地，并前往视频拍摄的不动产门店前去调查。得知之前已经有人询问过这件事情，店主根据梁教授提供的照片，确认了调查男子的身份，而这个人正是小韩。原来，早在案发前2个月，小韩就已经偷偷登录了徐教授的个人邮箱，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了。 小韩发现了徐教授吊销汽车车辆的确认邮件，以及一封已经告知视频已经删除的邮件。小韩怀疑舅舅又做了什么见不得光的事情。尽管小韩不相信，但事实已经摆在眼前了。最后，根据邮件的线索，找到了之前被删除的视频，也最终确认了自己的舅舅就是那起肇事逃逸案的真凶。案发当日，小韩之所以将视频发给了梁教授，是因为梁教授之前正是负责这起案件的检察官。 小韩希望梁教授可以将事情的真相公布出来。梁教授在现场问小韩，当天两人是否见过面，小韩没有回答，离开了会场。舅妈此时也赶到了案发现场，正巧听到了小韩将自己的舅舅肇事逃逸的视频发给梁教授的对话，看到外甥背叛，舅妈此时怀疑小韩就是杀死自己老公的凶手。有疑说一，舅妈是为了自己的丈夫，还是那笔遗产？ 我们局外人看得一清二楚啊！小韩则认为自己的舅妈没有理由来评价自己。原来小韩一直知道，舅妈这些年以照顾女儿为名待在美国，并且还立了自己的舅舅，两人最终不欢而散。看来这个案件没有这么简单呢。面对在现场发现的新物证，
梁教授提出要进行二次尸检，结合之前徐教授因为头疼中断课程的表现，怀疑徐教授之前曾经在楼梯上摔下来过。此时警方提供了现场取证的照片，发现徐教授当时戴的眼镜没有问题。梁教授却指出照片中的眼镜被人掉了包，自己看到徐教授时戴的是无框的眼镜，而金教授也在一旁证明。梁教授指出尸检报告中没有附带当时的物证照，警方面露难色，随即表示尸检当时由于摄像机出了问题没有拍摄照片，检察官则以教授尸体已经下葬拒绝进行二次尸检。此时小韩的舅妈为了证明小韩就是凶手，已经顾不得这么多了，得到丈夫的遗产同意了二次尸检的请求。另一边学习小组的学生此时认为现在要证明梁教授无罪需要先证明砂糖包装的存在，但是第一发现人小美却表示自己在案发现场并没有看到，小江和小帅则表示可能是真凶知道梁教授给徐教授喝了加了糖的咖啡，故意拿走了包装袋嫁祸给梁教授。对于梁教授律师的表现，学生们也十分的不满。小江找到律师，希望律师可以努力证明梁教授的清白。不得不说还好这群学生是拥护梁教授的呀，一直和梁教授关系很好的金教授向副院长申请希望自己可以担任梁教授的辩护律师，但是副院长直接拒绝了金教授的请求。此时李满浩在肇事逃逸案发生地找到了小韩，李满浩亲口承认自己威胁了徐教授，以帮忙掩盖逃逸事故为由让徐教授来换取自己醉酒减刑的认定。气愤至极的小韩直接给了李满浩一拳，就在小韩离开的时候，李满浩却意有所指地提及他舅舅车里备用的眼镜在他舅舅去世的当天居然消失了。和小韩一个宿舍的眼镜哥想起了大家在学院大堂的讨论，翻开了小韩的床垫并找到了教授当天佩戴的眼镜。舅妈找到了梁教授，相信梁教授是清白的，并且坚信自己的外甥就是真正的凶手。小江和眼镜哥也来看望教授，却因为当天次数已满只好求律师将两人带了进去。眼镜哥也将发现的被掉包的眼镜交给了梁教授。与此同时回到宿舍的小韩发现自己藏在床垫下方的眼镜竟然不翼而飞，检方通过案发当天模拟法庭的视频记录确认了韩教授当天眼镜确实出现了更换，并且通过急救中心的通话记录确认了当时徐教授确实发生了意外跌落的事故，而小韩当时就在现场，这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呢。而小江根据教授的指示去查看李满浩的踪迹，也确认了李满浩的确有不在场的证据。为此检察官和警察叫小韩来协助调查并威胁小韩，而身为高材生的小韩直接嘲讽道如果一个凶杀案件同时出现了两个毫无关联的嫌疑人，那么只会是负责案件的刑警和检察官丢人而已。随后便以自己还要上课为由匆匆地离开了办公室，检察官只好下令进行二次尸检。检察官告诉梁教授拘留的时间会延长，梁教授则推翻了自己之前的口供，说自己的笔记本不是丢失而是被盗了。律师随即附和道盗走笔记本的人可能和现场拿走砂糖包装的人是同一个人，并透露给检察官将眼镜藏起来的人就是小韩。得到消息的刑警立马赶往学校，在小韩的储物柜和宿舍里进行翻找，却没有发现丢失的眼镜和电脑。小江的妹妹小新和妈妈吃饭的时候意外地看到了政府寄来的告知书，才得知原来李满浩就住在自己家对面，妈妈出门上班，独自在家的小新将告知书拍了下来并打电话告诉了小江这个情况。这妹妹好机灵，而这一幕正好被外面的李满浩看在眼里，得知消息的小江马上飞奔回家里去安抚自己的妹妹。而另一边教授的二次尸检也在舅妈的陪同下正在进行，在拘留所的梁教授遭受到了犯人的袭击生命垂危，但是因为梁教授血型特殊血库告急，如果不能及时的输血会有生命危险。眼镜哥将找到的教授眼镜还给了小韩，并表示自己之所以没有将眼镜放回原处是为了防止这个证据被刑警意外收集而变为无效证据，这也让小韩逃过一劫呀。小韩接到李满浩电话询问小韩是否现在要给教授进行献血，原来李满浩也是稀有血型。小韩思考良久劝说李满浩不要献血。以上就是《至上之法》第三章的剧情内容了，本章疑问重重，小韩和徐教授生前到底发生了什么过节，眼镜又是怎么回事，小韩为什么劝李满浩不要献血，太多太多的谜还没有揭开。
在下章预告中，舅妈跑到学校指控小韩，一时间学习小组成员为谁是凶手各执一词。梁教授最终还是被救回，而小江在期中考试中意外取得好成绩，接下来又是一场好戏要上映了。我们下期再见，喜欢节目的观众老爷们请点赞关注吧，可以第一时间看到更新哦。